疫情比较趋缓的情况之下，可以自己做好防疫措施之后买外带回去吃。好了，我外带回家吃了。这里马卡西啊，沙拉马塔烫啊，在家也可以吃到马来西亚的叉龟条。我算是吃了很多家，它算是比较地道的。有的面条哈太宽了，而这个宽度刚好，重点是它的味道，带一点小辣，有虾子的香气，味道非常的重。除了这个咸香气息之外，一定要有这个腊肠，好吗？腊肠跟虾子，这才能够完完全全代表槟城叉龟条。接下来我要来买的呢，可以当早餐，也可以当宵夜，我觉得都非常的适合。刚好像看到老板跑进来的，今天来买包子。哎，欢迎光临。哎，你好，陈美丽啊。嘿，这样也被认出了，有小包子哦。现在啊，针对小孩子出小颗包子。我们家小朋友呢，很喜欢吃他们的起司包。我要三星葱的小肉包一袋，起司的要四入。请问一下，你们疫情期间啊，状况好吗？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受到大家爱戴。现在大家禁止内用嘛，所以拿着就走是最方便。我本来想说是疫情期间有一些店家真的很辛苦，那我算帮助错家了。我们去别家看看。对啊，我们去年就快挂掉，现在是给我们帮助的时候啊。去年大家是没有三级警戒，而且我们也很开心啊，可以帮助到大家了。谢谢老板了、来，起司包哦，那小修哦，好吃吗？这一个是我之前买的时候没有过的三星葱，比较烤。哎，三星葱很有味道哎，一打开之后呢，三星葱的香气扑鼻而来，而且呢，里面的这个脆鬼料还有汤汁哎，很香，好吃好吃。一二三，谢谢阿松阿贝，叔叔。在还没有疫情之前呢，其实有时候我下午没事，我都会去咖啡厅坐，可以喝喝咖啡，然后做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吃吃甜点。那你知道吗？现在咖啡厅完完全全的被疫情给困住了，他们很辛苦哦，特别是这间店老板娘呢，他们那个蛋糕都是自己手做，所以呢，我现在来买蛋糕。嗨，老板娘。嘿，你好。我来给你们介绍一下，上面这个是可丽露，它有原味巧克力跟芋头，下面那个棒蛋糕它有蜂蜜、柠檬、柠檬跟巧克力。有一个粉红色、白色，那个是上面是生乳酪，下面是烤过的覆盆子。那我要那个粉红色生乳酪的。请问一下，你们疫情期间生意受到很大的影响哦？有一点点，所以我们一个礼拜只开了四天。以前七天，现在变四天。蛋糕现在全部都是以前的半价，就是我希望大家在疫情期间还是可以吃一点甜的，心情就会好。所以这些都是不用100块就可以买到。但没事，还是不要来啦。如果你刚好路过，或是你真的超级想吃。新しいケーキを持ってこいよ。很好的建议，谢谢你哦，老板娘。老板娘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哦，你看很可爱的生乳酪。拜拜的是什么？好吃。这是假的？不需要帮老板娘这么捧场吧？她那个生乳酪在。好，以后不可以在车上吃东西，赶快开放餐厅内用好不好？中间这一层白白的生乳酪，我就这样软软细细泡一样，光这个就好好吃了。棒蛋糕，耶！我好期待这个。嗯，很香哎，这个老板娘做的不错呢。他们不是咖啡店，是蛋糕店。耶！我终于可以吃了。好，那我们剩下回家吃好了。有时候呢，我会出来买外带，也给这些店家支持，希望他们不会受到这一波疫情影响，然后就不见了。我其实非常喜欢吃日式的咖喱饭，它就是会小微辣，然后酱也非常的浓，就是咖喱酱、牛肉或猪肉、红萝卜、白萝卜吧，有些甚至都没有。然后有一天呢，我就走着走着，这边有一间咖喱饭店家，其实看起来不起眼，我想说就随便买一下，没想到一买我就爱上了。我的咖喱饭来了，你看就是这么简单，没有太多太多的配料。它的寿司呢，其实真的非常的浓，然后微微辣的感觉，还有那个红萝卜的甜味，牛肉在这里，那牛肉好像有点带牛筋的感觉，非常的弹性。那寿司让人家回到日本的感觉，一定是大拇指啦，没有大拇指的话。哪里有大拇指？我发现有一间九宫格的港式餐点，觉得蛮新鲜的。是要用官网申请会员，然后就直接订购。我10点多才订，11点半我就可以取货了。这是泡脚想请粉丝推荐的。九宫格要开动了，港式餐厅里面看得到的都有：珍珠鸡啦、萝卜糕啦、叉烧包啦、奶黄包啊、凤爪、豆豉、排骨、炒饭、叉烧都有。9327有27个菜色，发现呢有一个棒，这些菜都算是微凉的，只要进微波来加热。那这
这个盘子又不允许进微波炉，就看我们一格一格菜把它捞起来，放在盘子里面，把它放到微波，再把它放回来，才能够呈现九宫格。好了，不管，只要东西好吃就好。这个凤爪呢，皮也非常的 Q， 跟在现场吃一样，辣味十足。哪那么辣？我每一次进这个港式饮茶，我也会点这个珍珠鸡。这个也不错，那里面的那个饺子的部分呢，其实非常的弹，吃到外面的糯米的部分非常的有 Q 劲。吃了这么多之后，一定会有一些甜点，比如说奶黄包或叉烧包。奶黄包已经被小朋友给嗑走了，那我就吃叉烧包，这里面的馅。可以，一次可以吃到27种料理呢，我是觉得非常丰富的。在这疫情期间，确实造成许许多多的不方便，就快要撑过去了，大家一起加油。今天想什么？我们下次见，来，拜拜，你跟他说，分享、订阅，你跟他讲。